大家好，我是陈兴杰。上两节课我们讲了树的枝干的画法以及树叶的画法，这一节课我们的重点来了，我们要把上两节课的内容结合在一起，让我们看一看树的枝干和叶子的组合到底怎么画，不同的树形又怎么画。这部分内容比较多，我会把主要的几种树形都示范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够认真的看完，并能够多加练习，这样就可以很快地掌握这些画树的方法，举一反三，那大多数的树木你就可以掌握了。传统的叶形大概可分为五类，它们是介子点、花形点、春叶点、魂点、枫叶点、松针。我们再归纳一下，其实就可以用下面我介绍的这些方法来表现了。首先我们看一看柳树的几种不同表现方法。柳树体态妩媚，树干苍老，柳条柔软，树身纹路近于人字形。通常的画法是先确立主干，再添新枝，也可以暗示直接出枝条，这要根据画面来确定。画的时候要注意柳干柳枝的形态要呈现统一的走势，要注意行笔的停顿转折及线条的粗细变化，在行笔时流出的飞白要保留，要注意运笔时的速度与提按，柳条的线条要弯曲有弧度，要自然合理。古人云画树难画柳，其实不管哪朵柳树法，其规律和要点都是一致的，就是先勾干向上出枝，再向下垂柳条，然后再沿着下垂的柳条来勾点柳叶。最后调整画面，这种方法可以直接用藤黄加花青来染柳条就可以了。下面我们再看一看另外一种画柳树的方法。首先先确立主枝，然后再添新枝，画柳条时要有粗细，笔缓势连，柔中带刚，蓬松富有变化。我们现在用的是夹叶法来画柳叶，中锋用笔，两笔画一扁叶，注意线条要灵活协调，叶子的排列要疏密有致，墨色的变化不需要太多。最后在调整画面时可以适当把前面的叶子加重，来增加画面的空间感和虚实变化。下面我们再用点叶法的方法来画一棵柳树。画枝干时要用硬毫或者是尖毫来勾画树身，轮廓线要处理好树分四枝的结构关系。
在勾柳条的时候，注意柳条的节顶，就是干与枝的转折处，也就是树的顶端。节顶分枝要相承相破，有疏有密，树头的处理要高低错落，不可随意。这棵柳树我们用点叶法的方式来表现，点叶的方法类似于我们上一节课所讲过的垂藤点的方法，就是把笔横握，沿着柳条的方向从上向下点，越靠近柳梢越细小。点的分布要根据树形结构，有节奏的点出浓淡及虚实变化。我们现在画的是一棵昆柳，用干枯一点的笔来画出树桩和枝干，再用流畅的笔触来画出柳枝。昆柳就是秋尽春初，老干萌发出新枝的那种感觉。老干要画的苍劲有力，新枝要画的流畅自如。最后在柳梢用点叶法或者是双勾法来勾点出嫩叶，嫩叶的勾法一定要轻松自然。我们掌握了这几种柳树的画法之后，再画其他的树木就容易很多了。下面我们来看一看梧桐树的画法。梧桐树的枝干要以偏浓一点的墨色中锋画出，枝干不可太直，也不可以太弯，要曲中有直，在顶部树枝开始分叉。梧桐树的枝干并不茂密，而且有相当多是往下生长的，上面有很多的结疤，要注意用笔的轻重及浓淡的变化。梧桐树的叶子呈大掌状，用勾勒法来勾梧桐树叶时，要先勾叶筋再勾叶形，叶子的布局及疏密变化要根据树势来确定，要符合攒三聚五的原则。攒三聚五意思就是说，三五个叶片为一攒，又三五攒为一聚，其实就是疏密要有变化，不可以平均布局、平均布势。画梧桐树的枝干多中锋行笔，要顿挫有力。
树皮要皴擦，要用侧锋横扫，要注意阴阳相变的关系以及浓淡聚散的变化。在点化叶子时，要用各种笔法去点，要注意虚实疏密的变化，聚合疏密要有情致，不能墨守成规。我们现在看一下胡椒点类树的画法。胡椒点为各树兼用的概念点，可点出圆笔中带有芒刺之状，点之间当有组合连接，可用之表现樟树、槐树、柏树的树冠。在实际应用的时候，一般不会用同一种的墨色，都会是浓墨跟淡墨一起用，这样会显得树更有层次感。点的结构有很多种聚合的形式，三点多为品字形，五点多为星字形，总之要有生气，不能呆板，要内紧外松，要在规则中求变化，在变化中求韵味。点是要写出来的，要讲究笔法，要有动感，而且要相互结成一气，不可以散漫。点的疏密要根据树的大势来确定。勾圈的荚叶又称圈叶，圈叶要自然，不要刻意的画得很圆，线条也不要画得太细。圈叶时密的地方要紧密的，好似不透气，这样着色的时候叶与叶之间没有空隙，可以染成一片。在画圈叶时，要注意虚实疏密的变化，要注意画面的整体性。下面我们看一下用介子法来表现的一些树木的画法。其实介子法、各子法及变形的介子法可以表现很多种树木。介子点与各子点叶形下垂，每种小单位形如介子或者是个子，可有两种画法，一种落笔轻收笔重，比如说画樟树、楠木等就采用这种点法，另外一种落笔重收笔轻，比如说竹叶的画法，要有参差交叠与浓淡的变化。叶子的排列还是攒三聚五的原则，要注意虚实疏密的变化。个子和介子以及变形的个子和介子适合表现阔叶类树木。
介字点都和人字点、各字点一起来表现树叶，多种点法可以让树叶的画法更加自然。树的种类不同，枝干的表现也是不同的。在构枝干时，要注意线条的顿挫搭接，不要从头到尾笔笔的死勾，这样会显得很呆板。笔上的水分一定要少一些，树干要略加皴擦，树皮才有质感。荚叶分左右两笔画成，均是自上而下。勾线的时候要注意灵活，要有层次，要根据画面的不同风格，或粗或细，或拙或巧，要与整体画风相一致。荚叶法是在点叶法的基础上进行的，懂得点叶法的组织安排规律后，把叶子用双钩的形式表现出来，就是荚叶法。每一种树木都可以用这两种方法来表现，松树除外。另外，双钩画法不一定非要填色，在很多文人山水画中，许多传统名家更喜欢使用双钩墨笔，这样更有味道。我们现在画的是春叶点类的树木画法。椿树的画法要注意它的透视关系，在画好树枝结构以后，画上面的树叶时，叶子要小一点往下走，下面的叶子稍微大一点。椿树和槐树的树叶结构很相似，都是对生的，叶子的形状也很相似，只是椿树的叶子大一些。椿树点叶一般是先勾主茎后再点叶，槐树不需要勾茎，只要点出大致的形状就可以了。画树叶要掌握叶子对生和轮生的形态，用合适的表现方法去表现它们。画春生叶时，要先画树枝，在树枝的结构之上再画很多小树叶，类似于马尾。椿树叶子的组合要严格按照其结构特点来表现，不可以随便出枝。春叶双钩法与春叶点叶法的要求基本都是一样的，同样必须要掌握叶子的对生和轮生的形态。双钩法画椿树在枝条的表现及出枝上要求可能更加严格一些，因为出枝结构必须交代清楚，要符合透视关系。
双钩吹叶，要先钩主筋再钩叶，这就要求主筋的出枝必须符合轮生的结构特点，枝叶的分布要交代清楚。在勾画树叶时，起笔较粗，收笔较细，行笔要有力量，要见笔锋的弹性和起伏，不能慢慢地描，描出来的树叶虽然工整但很死板，没有笔锋上的变化，相邻的树叶之间可以相互穿插遮挡。要一组一组的画，边画边根据树势来调整画面，增加枝条的穿插和相互间的遮挡。这种假野法画起来要非常有耐心，在大体形态的基础上一定要有变化，不能千篇一律，也不可以散乱，要注意画面的整体性。下面我们来看一看松树的画法。松树具有阳刚之美，它的枝干更具有柔中有刚的特征，枝干多变，直处坦率，弯曲内涵，也有的曲中有直，变化非凡。在勾画松干时，要根据结构的变化，可中侧锋并用，用笔要有提按、顿挫、转折，不可以一笔画到底，中间要有起笔、收笔。松树的树皮如鳞状，树叶如针状，这是松树区别于其他树的最大特征。画松树树皮，用笔要苍劲有力，毛而不光，用墨较重，还要有变化，如受光部淡一些，背光部就要重一些。吹树皮时，不要一个个的勾圆圈，要用长短不同、大小不同的方圆组合成树皮，这样才不显得死板。松针的组成归纳起来主要两类，一类是轮形，一类是扇形。轮形为松针聚集在一个中心点上，形成一个圆轮，因为形态较为固定，所以变化受到限制，表现力没有扇形那么强。扇形为左右展开，舒展的幅度比较大，表现较为自由，可以先用浓墨来勾松针还有树上的藤条，并且可以随手点上胎点，然后再用淡墨来染松针。画松针应用中锋，无论画哪种松针，用笔都要注意笔尖顶直，坚挺有力，干净利落，强调笔的提按和用笔方向的变化。松针的用墨浓淡干湿的变化可以大一些，从水墨运化到枯笔一气呵成，气韵自然。每一个扇形松针均由外向中心聚拢，由外向内画松针，落笔轻，收笔重；由内向外撇针，落笔重，提笔轻。
松针的浓淡疏密变化要根据树形的结构的变化而变化。树干上点胎是画松重要的一个环节，它有着画龙点睛、增加神韵的作用。胎点的大小、聚散、疏密以及墨色浓淡上的变化，点胎一般多以焦墨来点，这样可以使神韵倍增，同时也可以起到稳定中心的作用。松树叶一组为一朵，朵朵叠压，方显出松针的厚和密。厚密是画松针首先要注意的，不能够求快图省事儿，而不考虑松针朵与朵之间的距离。松针的重叠要讲究疏密，要有参差变化、浓淡变化，要似乱非乱，错落有致，小的枝条穿插于松叶和松针之间。松针画完随即顺势穿枝并调整画面。这一节课就讲到这里，由于内容比较多，希望大家结合之前所学过的内容多加练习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漏掉我们分享的内容了。谢谢收看，欢迎订阅、留言、点赞，我们下期见。